哇，这下面的刚才踩烂掉了，待会就给兔子吃。没踩烂的都留着，不要天天只知道吃不知道养，知道吧？对呀。好吧，我把锄头带上，我们回去吧。知道吗？走，到了。真的有事，哎，你说他男人才去，这里头要老头。小啊！这次买的挺好的，这五花肉。走，煮肉去。肉冷水下锅煮熟，生姜放下去，然后放点盐。我跟你讲，今天我让你尝一下我奶奶的手艺。我先把肉煮熟了，等会儿让我奶奶来烧一下我们泰顺的红烧肉啊！来，加酿红酒来一下，进行煮熟。妈，这些好了，开个那不然的。妈妈，妈看你要夹的了吗？哦，可以啊，好呀。如果比这个好点好。哇，如果胖了。然后看看，沿着俺马上吃。哎呀，腌好了，走，我们叫奶奶过来烧吧。别老师，好。会教你练吗？看你看看慢慢不？哦，对啊，小姐好了。鸡翅这些来好了吗？走，去家买吧。哦哟，是肉起来的。来，好吃吧？自己烧的能不好吃吗？哇！这块肉我们吃这么一大碗饭。好我。好吃吗，香姐？好吃。那你要吃几碗饭啊？我要吃5碗饭。哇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，对吧？哼哼哼。哎，这个。快点来吃，陈小玲。